你从啥？你没有回来啊？无回来的人是你。既然你敢伤害我，你就莫想要活命。我哪袂顶袂当啊！你敢袂记？我是一个医生，要让一个人袂顶袂当，敢真正就困难的。 你莫冲动，你莫冲动啊！你讲，怎要反背我？我无反背你，我绝对无反背你，我还是爱你的，只是，我嘛是爱着心雨。莫啊！ 你是做黑帮心？我迄听过你咧讲啥卖，你惊到规身躯拢寒啦。可能是我你是伤过无闲，暗时才做黑帮。 干嘛呢？还是你有做啥物无应该做的代志，所以暗时才有做恶梦？老婆，你嘛知影最近哦，我伫实验室无闲，定伫研究啦。哪个有啥物其他时间去做一寡无应该做的代志？ 我若真正有遐尼认真，你嘛袂为着我遮尼辛苦啊，对无？妈今日有甲我分享一句法语，我感觉真有道理，我送予你。唔通路行远啊，都袂记得当初是为着啥物出发。 我想，唔若修行是安尼，人生嘛同款是安尼。老婆，你放心，我袂忘记我的初衷。不管是伫咧事业上，还是感情上，我爱你的这件代志。 去洗手间。真的啊？那我们先说好哦，你今天一整天都是我的。嗯，你已经到楼下啦？好啊，那我现在就下去哈。啊，我先不讲了，先挂电话啊，我有点事情。
哥，你怎么来了？哎呦，无你家己一个人带饭店，我已经真唔甘安呢。今日我带好位，当然爱来带我上心爱的小妹出去食饭啊！行。啊，拍谁啊？哥，你晚来一步了，人家已经有约了。哦，跟你男朋友有用哈？我唔丢了啦，是我男朋友。哎，新宇啊，你到底是当时要介绍你男朋友和我熟识啊？时间到了，自然就会安排啊。哥，就不要着急了嘛。啊，我时间快到了，如果再不去的话，我就知道了。我下次请你吃饭。拜拜。我也有男朋友啊。那他是做什么的啊？这是他的隐私，不方便讲。我不过是问他做什么工作而已，哪那么神秘啊？哎，难道这对象是有家室的人？Robert 敢是新宇男朋友？亲爱的，咱要去倒位啊？咱先开车踅踅，看完哦，再带你去食饭哈。好。对啦，新宇，最近哦，你尽量莫跟我联络，有代志我会主动找你。为什么啊？咱去婚纱店试婚纱，若是开始怀疑啊，我惊迄代志哦会愈来愈麻烦。嫌麻烦？怕麻烦，你们就早点分开啊。你跟我是安怎？你不想离开他？新宇，假使有一天我跟若是分开，我也希望大家好聚好散。若是后头出去啉咖，惹着因哦，绝对无好处啦。搁再讲，大家伫个社会上拢是有头有面，代志若是闹大哦，对双方面拢无好处。我哪会当害你去用讲人家话？公营安慰嘛，不要紧。如果台湾待不下去的话，我们去日本啊，去美国，去欧洲。世界这么大，难道容不下我们两个人吗？你就是个小女孩，把事情都想得太简单了。好啦，过好时间，我要把代志处理好。我唔是要听你讲这款话。我哥已经怀疑我男朋友身份了，你最好赶快离婚。我不想我哥每次问起我来，我都说不出话。好，我知道。再等一等嘛，啊。对了，你等下想要吃啥？我哪有心情想吃什么？我哥怎么跟在后面啊？你哥跟踪我们？不知道啊，我不知道是巧合还是跟踪我们。你先水掉他了啦，快！你想要开车的啦？Rose，先生是歹势啦，我是为着要闪一个囡仔，再无说你把车载在你面前，害你差点弄着，歹势啦。无代志啦，我嘛唔对。
是我开伤紧。你是有要紧的代志？我有甲你耽误着无？ Rose， 我想要请教你一件代志。Robert 甲星宇是毋是特别好？你知影我的意思？你哪安尼问啊？昨仔我去饭店找星宇，想要讲约伊食饭，结果伊讲伊甲男朋友有约。一出来，我看到是 Robert 来接伊，伊上 Robert 的车呢。所以，你认为 Robert 是星宇的男朋友？对。其实我知影，Robert 一出门是去载星宇，啊，不过 Robert 不是星宇的男朋友。Robert 伊是约星宇甲伊的男朋友做伙出门。安尼唔对啊！那安尼星宇踮咧饭店甲我讲的时阵，就应该爱甲我讲是 Robert 来载伊，因做阵出去食饭，伊就袂甲我讲伊是要甲男朋友约会啊。可能是因为顶一届伫咧婚纱店看婚纱，互你念，啊，星宇才无想要伫咧你的面头前，搁提起 Robert。那安尼嘛真奇怪啊！啊，是安怎星宇不爱互我甲伊男朋友见面，颠倒愿意介绍 Robert 互伊男朋友熟识啊？